大家好，我是小峰。这期视频来聊聊原生横屏带来的优势。目前国内掌机都是用平板的竖屏进行旋转来实现横向显示的。屏幕旋转之后，首先我们有可能遇到第一个问题，就是一键还原或者是进 BIOS，有可能是竖着的情况，这个就非常难受了。而且更新驱动有概率屏幕转不过来，比如说就是左边这台机子的状态。现在屏幕就是竖着的，转不过来了。其实也很好解决，就是再将屏幕再转过来，选择横向。这就转过来了，稍微麻烦了一点点。进了桌面，我们可以通过旋转屏幕来进行操作，但是如果是进 BIOS 或者是一键还原的话，那就是要根据自己的触控板，或者是通过自己的鼠标来竖着判定正确的位置。接着咱们来聊一聊游戏。第一个就是大批情怀玩家会玩的老游戏，老游戏有很多是不兼容竖屏的，比如说《冰封王座》《英雄无敌》《寂静岭》等，会出现显示方向有问题。我们拿《冰封王座》举例，现在我们两台机器。左手边是 Max 一代 8000P 的竖屏，右手边是 Max 二代原生的 1600P 的横屏。我们分别打开一下冰封王座。很明显有差距。虽然这个竖屏的老游戏显示错误是有解决方法的，但是明显那种开机即玩的横屏更加适合我们玩家。聊完老游戏，咱们来聊聊新游戏。先聊一下3A 大作出现的竖屏问题。举个例子，《大表哥二》，咱们依次打开两台机子的大表哥，先打开左边的。竖屏就会卡在左下角。我们再打开 Max 二，Max 二一切正常，因为它是原生横屏的。我们再拿无主之地三来举例，先打开 Max 一。游戏进去是正常的，我们先进去游戏。这会儿是显示一切正常的，我们进入选项，画面显示，我们设为全屏。一开始默认的是无边框，我们把它调成全屏。返回，返回，我们再重启一下。这会儿画面就不对了。
就是画面就明显不对了。我们进入选项，画面设置，把全屏改成无边框，还是有问题。我们需要把它改成窗口模式才能解决，就说就是这个无主之地三，我们没有办法全屏。窗口化，就好了。这也是竖屏的原因，无主之地三无法全屏，只能窗口化。我们再用 Max 2来测试。选项，画面显示，我们一样的改成全屏，应用。全屏，一切正常啊。没有出现刚才的问题，还是这样子，正常显示。好了，我对这期视频做个总结。竖屏整机会出现两大类问题，第一大类问题对于老游戏来说，进入游戏会出现竖着显示的问题。第二大类。对于新游戏，有可能进入游戏无法全屏，比如说《大表哥二》；也有可能是正常进入游戏，但是无法设置全屏，比如说《无主之地三》。这种游戏还有很多啊，我就不一一列举了。所以横屏对于国产掌机来说，算得上是巨大的提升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如果大家觉得有用的话，帮我点个赞吧，谢谢大家。